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望廉，现在欢迎大家收看《民意交响曲》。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民意交响曲，我是主持人蔡小君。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要带大家来从基隆的前身、现在及未来，从产业来面面观，为您邀请到非常重要级的人物，我们的副议长林佩霞。小君好，各位基隆的好朋友大家晚安。副座好，副座晚安。在今天的节目当中要带大家来看的是产业面向。那在进入主题之前，要先带大家来看一个留在基隆的理由。我们是103年5月成立，到现在快满5年。那我是106年7月的时候，看这个基隆开始好像有一些在改变，所以想把公司迁回来基隆。女巫从2014年一路创办到现在，一共有5年的时间了。原本5年前我是在基隆市的旅游服务中心那边做志工，那有好一阵子很常会有外国的客人他们来，就问说这边有没有像说是背包客栈啊，或者是说一个据点，可以让背包客休息的地方。然后那个时候是帮他们上网去查的时候都没有。那些外国人他们听完之后都没有，那所以他们要去到下一个县市。那我觉得对一个城市而言，如果没有办法能够让这些人留住的话，其实是蛮可惜的一件事情。所以后来就是大家才筹资一下，然后一起在基隆这个地方，然后开一间属于我们自己梦想的一间背包客生活概念馆。我在5年前创立我第一间我自己的工作室，因为我本身是在地基隆的，其实我知道一直基隆的困境是什么，我会觉得基隆没有所谓的包装，所以我想要把我在台北学习到的长才贡献回来基隆。因为我很多是基隆的客人，他们在台北开公司，大多数的客人啊，他还是会认为说基隆是一个很遥远的地方，所以他们不是很愿意就是亲自过来跟我们讨论设计相关的事项啊，等于是我们在基隆开公司还是得要往台北跑。在整个创业的氛围，在台北市这个有很多所谓的创业基地，我有很多的经济发展的一些促进，比如说资金的投入或是一些优惠等等，那 这些可能在基隆相对看到的就比较少，甚至是没有。到目前公司迁回来到现在，其实目前还没有是做自己在地的客户，那我们的客户也最远的也到屏东，怎么样让基隆人想要改变或想要创新？那这个是，这个跟台北那个氛围其实是很不一样。以旅游业在基隆来讲的话，其实基隆它就是上山下来20分钟就到了，而且就是有很多在地的一些特色，像说基隆是130年的古都，然后又加上就是所有有占领过台湾的一些历史人物，他们几乎都有来过基隆。那再加上基隆本身有就是很多在地化的美食，其实我觉得光是这一些点足够，已经很足够吸引就是来自世界各地的人来到这边，所以我其实还蛮看好这个产业在基隆做一个更深刻的发展。很多店家比较小，他想要改变，但改变需要费用，改变需要资源，但这些资源他们不是很足够。我觉得基隆人啊比较不能接受我们产业的原因是因为基隆的环境比较小，其实资源不够。背包客跟旅人几乎听到台湾的话，第一件事就会跑来台北，除非他们就是第二次、第三次来到台湾才会去到其他的县市。那对基隆而言的话，可能就是他们连资讯可能都还不是很清楚，他们不知道来这边要玩什么、要做什么事情。台湾它并没有针对于像 hostel 或是背包客生活概念馆这种地方做一个就是法律上面的诠释，那就变成说它卡在一个灰色地带。基本上我们会有考虑到就是以后可能会开一家分店，说就是比较需要更多的一些旅游资源的旅客，像譬如说他们想要直接来了之后，然后有就是司机车导可以带他们出去玩的这一种。我们是这个
这个目前的第一家，或者是说唯一的一家，会不会是因为没有市场、没有需求？这个是我们担会担心的地方。基隆人到底能不能接受？我们希望的是基隆能够有很多家这类型的公司，甚至竞争很激烈，大家把这个氛围创造起来，让整个经济的活动在基隆可以越来越蓬勃。因为我相信一件事情，就是我要低点进场，就跟投资一样，我先享有这最大的市场。所以我觉得转型基隆是好的，因为我觉得最大诱因就是成本很低，这跟台北比起来就有非常大的差别。那如何保留这些人会来基隆，就是一起经营基隆这个地方，我觉得政府应该需要给我们一个空间，让我们去好好发挥。好，所以基隆还是必须要去思考的，就是说我们在地有什么可以变成一个产业，我什么样的产业是可以取代原来的报关行，还是取代原来的船务公司，还是反过来讲，有没有可能再让报关行、船务公司能够回到以前的荣景？从这次访谈里面，我们知道基隆的产业转型是受制于三个面向：市场、资源跟环境。像是法规上的松绑跟简化所需要的行政程序，不只是资金，政府更应该在各项软硬体上面提供大量的协助，像是可用的商业空间跟所谓技术上的 consulting 咨询跟指导。这些人热爱着基隆，这些人愿意回到基隆打拼，而我们也需要找出下一个基隆的核心产业，让我们一起把基隆打造成一个对创业者友善的城市。真的，就是要打造对基隆、对我们的创业者友善的城市。我们要请教我们的副座了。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年轻人，他看到基隆的新亮点、新契机，他们决定回乡来创业。所以在刚才的访谈里面，可以看到他们回来的动机还有未来的希望。那从不同的面向，要请副座来跟我们分享吗？我们先把创业这个事情分成两种不同的这个族群，好不好？因为创业者其实是严格讲起来有两种不同的族群，一种是完全的新兴创业者，也就是这些人是所谓这些人失败率可能比较高，但是如果他们成功了，就可能变成所谓的独角兽，像说5年前的 TikTok， 5年前的抖音，10年前的 YouTube， 甚至是20年前的 Google， 这些都是新型的创意、新型的东西，而他们的失败率是高的。但是他们如果成功了，这些创业者就打开出一个所谓自己的蓝海市场。另外一种创业者是已经在既有的市场或既有的产业里面，他们已经学到了所谓的 know how。所谓的这个专精的专业知识，真正的所谓的 money knowledge， 就是如何赚钱的专业知识，而且也在这几年之间，或者几十年之间，累积了足够的人脉跟资源，不只是钱，包括关系，包括商业知识，所以这两边都是创业家。那可是创业家他们会遇到的东西也都不一样。像这些青年创业者，他们会遇到的可能是说在法规上的不了解，在场地上、在市场上的不了解，再说在这个产业结构面或其他我们不知道的文化上的不了解。那另外一种呢，可能是针对固有市场他们里面的一些行规，或者是说针对说其他既有他们知道他们出来竞争的对手，所以两边的创业是不太一样的。而我一直认为基隆其实对创业者来讲到目前为止还不够，不是不好，而是不够。像这方面的服务，我们在审预算的时候常常看到说我们对那个 SBIR， 就是那个小 small business 这个东西，小型的商业创投这方面的事情，我们都有一定的计划在补助。但是这些我刚刚讲说的这些青年创业者，他们可能更需要是多一点的资讯，
更多一点的咨询，然后让他们说在他们的创业过程中可以少碰点壁，少走点弯路。理论上来讲，听起来100万是很多钱，但是100万拿来创业，其实你很多时候你买一些器具，你付一两个月，你付3-4个月的房租，基本上所剩无几。嗯，那你在3-4个月之内，然后你不但要买到器具，你还要至少可以把你的投资收益可以打平，让你后面的投资者或让你自己还可以有点小小的温饱，这个是很困难的事情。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让他们缩短这个时间，让他们创业中间的时候可以多轻松一点？这是我觉得我们的市政府也好，甚至中央政府也好，需要去做的。因为在未来，这些小型创业者很有可能就出来下一个 Google， 下一个打开另外一个蓝海市场，下一个 Netflix。Yes。如果能够出来像这样产业的话，只要出来一个像这样的明星级的公司在这个产业里面，我们不知道产业会是什么，但是10年前也没有人想到说我们现在车子不用做保养，因为 像特斯拉完全是用电，不需要换机油，也没有想到说未来可能再过2-3年之后，车子我们说要换零件，换零件要去更新什么那个整个系统，你不用到你不用去他们的这个那个总经销商，你也不用去车厂，你是在路上开，搞不好这个 data 这个资料就从云端，就透过5G 的技术，甚至6G 的技术直接灌到车子里面来，车子就有最新的资料了。而你搞不好你在外面玩手机，在自己读资料，在自己读书，车子不用你开。这个是我们可以见到的未来。所以我觉得有关创业这方面，我们应该需要给他们这些有发奇想的人多一点这种可以他们可以留久一点，把他们的想法把它具体化的辅导。那对于这些已经是这种专业创业的人，我们可能要想办法让整个市场让他们对他们更友善一点，让他们说他们竞争的优势，他们竞争不同的那种不同的竞争优势跟已经霸占市场的这个行家可以有所区分，让他们说虽然这个是红海市场，但这个市场只会因为这些人越做越大。虽然这个是大家没有看到这个蓝海市场对新兴创业者，但是我们帮助他留久一点，搞不好他就出来一个新兴的蓝海市场。这是我认为说不管是地方政府还是中央政府都应该要去主动去辅导的。是，所以就要从很多的法规面来协助他们，对不对？譬如说要看的比他们还要更远，然后把那些条件给定出来。譬如说在蓝海市场的部分，就是要帮他们缩短他们的创业时间，还有让他们的想法具体化，这是很重要的。那另外一个已经有专业能力的那些创业者，那要协助他们的是很多面向的比较，让他们知道自己的优势在哪，把市场做大，把市场做大。一个是开发新市场，一个是把市场做大。因为现在有因为现在有这个 IoT， 就是 Internet of Things， 就是这互联网，不是互联网，是物联网 Internet of Things。因为有物联网的存在，所以让所有的东西基本上，所有我们当我们在做零售业也好，还是甚至在做服务业也好，我们不是单单纯纯是在以城市跟城市或国家跟国家在竞争，在竞争消费者，而是可能是个体就在竞争消费者。我如果在这个 eBay 上面卖个东西，我是来自台湾的卖家，但是我可能要跟我竞争的人是来自那个巴基斯坦，两边可能要竞争。那我竞争的优势是我的信用比较好，我在 eBay 上的信用指数比较高，他的竞争优势是他的价格比较便宜。这个时候两边对于消费者来讲，可能是日本，可能是美国，可能是韩国，也有可能是大陆。对他们来讲，就是我们就只是一个买，就只是个卖家，他们是买家。那他们怎么样去选择我们，就是看我们在 eBay 上面有一定程度的这个信用指标啦、信用额度啦之类的，然后也同时之间，他要求你的那个物品是不是要造起来比较漂亮，要造起来比较完整，你的价格是不是比人家低，这全部都是去 compare 去比较的。而像这样新的商业模式只会越来越多。不会只有所谓的 B2C， 就是那个卖家对买家，可能未来可能是直接 B2B， 商家对商家 B2C， 甚至完全就是一个
完全就是一个很平面的商业模式，在全球的商业竞争上面，所以我们会看到东西越来越多，我们会遇到事情越来越多的时候，我们就越需要越来越多往有未来思考，从未来方面思考，去想着未来的人才留在我们基隆，留在我们台湾，来想办法帮我们来突破我们现在思考的盲点。对，所以就是要留住好的人才，而且这些人才要有一点天马行空的想象。对啊，我觉得天马行空这句话是基本的，现在变基本能力了。你不投资未来，你就不会拥有未来。是，我认为我看到很多失败的例子，就是说，严格讲起来没有错，你没有人敢去做一些没有把握的事情，但是你如果说知道，我比举一个比例，传统的领导方式或传统的管理方式是，你知道这边会有一定程度的回报、回扣、回馈，然后你再去做，你知道结果会怎么样，你能拿到多少东西，你再去做。所以你事实上你知道的时候，别人其实也知道，这世界上没有秘密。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如果说你去做个新的东西，你不见得一定会成功，但是你想办法把你的失败系数尽量减少，那你就变成我常常开玩笑叫做吃螃蟹的人。第一个吃螃蟹的人，一定是人家觉得说这东西怎么可以吃？这看起来八只脚，看起来很可怕，两只夹子，看起来多么狰狞。可是哎，这东西味道真的不错。而以前的螃蟹是涨潮的时候是一大堆爬起来很可怕，然后煮熟又红红的，人家看起来这东西怎么吃？结果他做的第一个吃螃蟹的人，把它做得很好吃之后，他现在大发，一定是第一个吃大闸蟹的人，第一个养大闸蟹的人一定赚最多，就是一样的道理。那怎么样去做第一个吃螃蟹的人？那你凭什么去找出会带你去吃第一个螃蟹的人？这个是我觉得在未来产业界里面，在基隆的产业界里面，甚至在基隆的城市竞争里面很重要的一块。是，这真的是很重要的一环。像2017年基隆市政府有举办的那个产业博览会，对，那即将明年要举办的是2021的基隆城市博览会，然后想要请教副座了，就产业博览会的面向来看一下基隆的最适合在基隆发展的产业，你认为有哪些？我今天录影时间是礼拜五 ，Friday。我记得礼拜三的时候，林佑昌市长跟蓝敏煌议座，在我那时候早上礼拜三早上，我担任他们这个市长施政总咨询的主席，然后他们两个都有对于这个都市的未来、都市未来产业的发展、都市未来的愿景，他们有两个不同的想法。不过林佑昌市长讲的，他是希望说未来在2030年的基隆会是个充满海洋元素的人文城市，然后有着新的产业结构，这是他的愿景。那有着新的产业结构，基本上就是靠的是这个北巫都科技园区，然后希望说在就是等于是现在目前捷运未来。很有机会的话，我希望真的会过来。捷运会从台北到南港，到汐止，到基隆，然后从这边在汐止到基隆之间这个河谷廊带，未来很有可能是产业园区的重镇。但是我就从另外一个方向在想，就是说，那基隆本身本地它能发展什么？所以后来这几年产业博览会是2017年嘛，对，到现在三年了。那林佑昌市长在目前的三年的任期内，他做了很多事情，就是包括把这个人文文化这方面的事情把它做更多一点。一方面，人文文化生根是让基隆人慢慢改变，我们自己慢慢改变，说我们对这块土地的认知跟想象。另外一方面，有另外一个好处是，当我们有累积了足够的认知跟想象的之后，我们会让外面的人觉得说，哎，基隆的确有它独特的存在。有它一定在文化上的独特性，因此他们会来欣赏这块土地。所以说，如果把话题拉回来，最近很多人在讲说，因为邮轮，所以我们基隆的景气不好。我反而是要倒过来觉得说，也因为邮轮，我们现在可以逢低布局，
就跟刚刚那个我们一个创业家库马讲的一样，因为游轮现在不来，我们可以逢低布局，好好想说怎么样把我们不足的硬体，怎么样把我们不足的软体好好把它准备好。台湾在全世界这次武汉肺炎的疫情表现得非常好，只是这个有关国际外交情势，有些时候台湾就算我们做得再好，人家对我们的评价可能容易看不到。但是对于观光客来讲，对于那种国际客来讲，台湾未来会是一个很吸引人的地方，如果没有政治因素的话。因为台湾的产值是够的，台湾的各方面的 supporting industry 资源，各方面资源的这个产业工业是够的，台湾自然好，投资环境好跟健康不健康有很大的原因。为什么后来印度为什么投资环境人家觉得不那么友善，主要是跟卫生很有关系。台湾在公共卫生，尤其经过这次武汉肺炎的测试之后，台湾的公共卫生在全球是数一数二的，而我们在这边所花需要的成本相对便宜。当然有人会跟我讲说这个 ECFA 啦，还是那个 RECP 的问题，不过这个是未来国际之间可能还是有变化的事情。但是台湾本身来讲是很吸引人，很吸引来投资的地方，很吸引来投资的地方之外，也是很适合人家来游玩的地方。那在台湾，我们能够吸引这么多人的时候，他们台北玩完了，自然会想到去别的地方。而我们旁边有九份，在台北跟九份之间，他们一定要回来。他们如果我们基隆够精彩、够好玩，他们就会过来。可是怎么样营造出来？我们跟台北不一样，我们也跟九份不一样。这个所谓的竞争，那个比较竞争优势 （comparative or competitive edge）， 这就是我们未来不管是市政府也好，还是中央政府，必须好好考虑北海岸这四角的整体策略关系。在于商业产业，不只是观光产业，包括整个像是我们等一下会谈到有关这个电子产业，甚至这种高科技产业的关系在哪里。比如我所谓的北海岸四角是台北、金山、基隆、九份这四个角，也就是现在人家讲的水晶九吧，有没有可能没有到水晶九这四角的话，我们怎么样把这观光廊带做得出来，做得漂亮，而且让人家愿意来玩的时候是很愿意花钱的。我以前在节目上还有在很多演讲的地方都讲过，说现在的旅游模式是靠着买东西来记忆的，不会只单单纯纯只是靠照片。现在光靠照片、光靠录影已经无法满足自己本身的需求，你一定要买个什么欧米亚给回去，全世界都一样，你一定要买个什么东西回去才证明你到过这个地方。那基隆可以拿什么卖给人家？刚刚我们在聊，说如果我有一笔钱可以拿来创业，我要做什么？我第一个想到就是我要卖一个外国人会想来买的基隆东西。可是有什么是拿回去当纪念品，还是拿回去当生活用品，还是只是拿回去当吃的、当送礼礼品，都好。但是要拿回去让外国观光客，因为他们对于消费是相对不理性的，他们对于消费他们对于消费金额是相对无感的。这点我们在很多地方都看到过，很可惜在基隆目前还没有发生。而如果能够的话，我觉得这是 不只是政府应该去主导而已，民间也应该开始好好想一想，你如何让来基隆的人，当然是希望是外地人，当然是希望愿意大花大钱的人来去买你的产品，用相对来讲他们觉得值得的价钱，价格的高低是看顾客觉得值不值得，让他们觉得值得的价钱来去买我们基隆的产品。我想这是最产业面最基本的想法。是，所以政府要做的就是把不足的硬体准备好，对，然后另外就是政府跟民间都要一起来看看有什么东西值得发展，让他们买回去会有记忆力，这也是基隆未来可以值得很好发展的方向。没错。对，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现在铺天盖地的5G 登场了，这也是大家一直在探讨，基隆到底有没有办法抓住这一股热潮，
像刚才也有讲到，如果有高科技产品出现的话，或许就可以赢得外国人的眼睛，对不对？我以前在开咖啡沙龙的时候，我自己以前在从政之前跟学生常来聊天，有时候聊到后面就变成一个奇怪的这种二三十人的这种沙龙，然后刚好很多朋友就会过来，不认识的朋友。那时候有个朋友就跟我提，这是一个蛮大胆而且蛮真的大胆又狂野蛮 wild 的想法。他说，假设科技可以，我们在七堵的山区发一个发射台，我们在红蛋山的山区发一个发射台，我们在中山区西岸这边发一个发射台，然后三个凑成三角形，刚好是把基隆市所有的市区全部扣住，然后这边我们提供高速的无线网路，然后由市府 或中央来 中央跟市府合资，然后让这边高速的无线网路，只要你来接这边五 G， 就是说那时候还没到五 G， 只有四 G 多，让你用到饱，对不对？对。免费，免费。可是你要在基隆设立公司，你要在基隆创业，赚的钱要抽是税金，你要从税金要在基隆，然后从这边开始。我觉得哇，这个那时候想法，这也很好啊。这个是个很 crazy 的想法。可是如果有这样的想法，因为我们现在举例嘛 ，Netflix 总部很多人，可是他们的没有很多硬体设备，他们最多硬体设备就是一台一台的那个主机啊电脑，而且现在主机电脑的功能越来越强，变成一台 laptop。一台这个 notebook 那个笔记型电脑就有以前那个 mainframe 大型大电脑的功能，所以现在这个空间需要的越来越小，反而是说他们更需要高速的无线网路。那一次那个中华电信五 G 来基隆做宣传，然后林佑昌市长上面致辞之后，我就后面也提到这个 Nokia， 我记得没有说是丹麦吧？是丹麦还是芬兰？芬兰对。Nokia 是芬兰的公司，可是 Nokia 为什么会出来的主要原因是因为芬兰跟基隆有点像，只是基隆都是丘陵地，平地很少，芬兰都是森林，都是山坡地跟森林，所以他们平地也很少，在那边你要去架电杆，要去架电杆去做高压电，其实是很不合经济成本的，所以他们只好说反其道而行，说我们不要高压电，我们去做无线电。就做到后面，芬兰出来 Nokia， 当然 Nokia 的成功跟失败呢是过去的事情。可是因为地形的不利，所以我们为了要克服地形，他们是用一个异想天开的方式，用无线电代替高压电，跟代替这个本来的我们看到这种电线、那种电话线的通讯网路。那在基隆也可以试看看，因为基隆假设可以，基隆的地形在全台湾是最特殊的，也就是说。假设像什么样的科技，只要在基隆可以，在台湾各地都可以。举个例子，我们这边我们讲到五 G， 我们现在讲到最多的就是所谓的车联网。嗯，车联网里面有一个很重要，就是所谓的自动驾驶、无人驾驶车辆。那我记得我去年，今年还去年，去年对，我去年跟我们议会差不多十几位的同仁一起去工研院去看无人驾驶巴士。那时候我提议说，我们那个刚好产发处那时候林清海处长在的时候，他就说，我们想说你们这个 IoT 很不错，然后有关这个即时的这个路况监视影像，然后还有其他东西，我就很感兴趣。他说有以后如果有新的资讯要让我们知道。然后林清海林处长很热心，他真的把我话听进去了，然后就说，我在公园刚好认识朋友，我们去看一下最新的科技吧。我们就去那边真的去工研院里面试坐无人驾驶的小巴。我那时候在一坐的时候，我就在想说，这跟我们讲的这个 DRTS， 就是这个因反应需求而做出来的大众运输系统，也就是无人小公车、无人小巴士这个东西，如果在南荣新村。或南荣新村、高远新村跟幸福华城三个地方，如果能做得成，还有壮观社区，如果这四个地方有这样的东西的话，公车就不用上去，人就可以少一点，而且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实质上把我们的公路的路线、公车的路线好好整顿一下，这对我们来讲是大力多。
当然我们也知道说基隆的马路有很多摩托车会钻来钻去，这个是另外一方面我们需要解决的问题。但是如果可以用无人驾驶的小巴来去解决这些偏远路线，我们觉得不方便的偏远路线，只是让老人家好好的下来，那我觉得这个会是基隆很需要的事情。而基隆如果可以，全台湾都可以，因为小君知道那个南荣新村的坡度超陡的，有，我知道，我可是如果无人驾驶巴士可以爬得上去，爬到最高点再下来的话，那表示基本上全台湾哪里都可以上去啊。这也是啊，没错。那要技术要很强哎，所以你去工研院做，他有给你爬那种超过60度的？没有啦，不过有超过25度，有超过25度。所以说，在那个台北市那个信义路，未来好像要开要准备一条车道去让无人驾驶的巴士，让它能够试营运试上看，我觉得这是非常让人振奋的事情。只是说这样子的东西能不能把它缩小、减低成本、缩小规模、缩小到说南荣新村都可以上去，壮观台北都可以上去，而且壮观台北路超差，那以后我们再来聊。但壮观台北路都可以上去，还是像那个幸福华城路都可以上去，那这样对于我们整个公车的抗颠簸之类的，对啊，这样对我们整个公车路线的盘整会有很大的很大的帮助，而。同样的事情，如果说我们在这个无人驾驶车上面，那我们可以引进多一点，因为我知道现在北五堵科技园区目前好像也听说有国际知名的车厂想要进驻，那他们如果愿意在这个无人驾驶车跟这个电动车上面的技术，如果他们愿意多琢磨一点，或许基隆的这边就会变成一个很好的一个 test market， 一个测试市场跟测试的车厂。就是车子怎么去跑的地方，基隆会是很适合的地方，而这个会，我觉得就是在某个程度上投资未来很重要的一块。是，当然，我可以想到要解决很多问题。我那时候在那时候去工研院的时候，特地林清海处长跟那个传话处的同仁们特地提到这个无人机。那无人机基本上来讲，它是去飞的时候，然后有这个。等于是某个程度上 VR 甚至 AR 去看360度。那同样在 VR AR 的这个技术，如果能够把它放在我们的观光景点上面，譬如说你假设嘛，我们都是现在假设，你用无人机去录影在海门天险旁边的所有景色，然后回来之后，然后你把这个录影的景色差不多就是实况把录影回来之后，然后你加速本来电脑动画的想象，说300年前的基隆海门天险的炮台是可以用的，侵法战争的现场，你会看到什么样的景象？这会让人家引人入胜，是可以再加其他的元素进去。那这样其实这就都是电脑动画。那如果我们要做到这一点，我们需要人才是什么样的人才？是我们刚刚讲的，愿意来用无线网络、用免费高速度的无线网络来这边创业的创业家。这样就可以帮我们做到很多地方、很多产值上的加强。这是我觉得是一个连续性、一个鸡生蛋、蛋生鸡的事情。如果我们先有这个5G，真的能够在基隆能够好好做个很好的示范点，那基隆可以变成另外一个除了海洋城市、人文城市之外，可以变所谓的科技之城。而我们也很有机，我们也必须往科技之城的方向发展，因为我们地不足。到目前为止我们地是不足的，但是如果我们地不足的时候，与其说我们去吸引大的厂商进来基隆，像 Google 最后面决定好像在新北还在桃园，我们与其去吸引大的厂商来基隆，倒不如我们给比较好的优惠，但是让小的厂商、让小的创业家进来基隆，不是只有所谓基隆的鲑鱼返乡而已，而是更多的这个创业者把基隆认为是那个应许之地，那个 promise land， 就是你来基隆，你来这边创业，你是青年，然后或是你是专业来这边创业，我们会给你最好的创业环境，然后让你愿意在这边发挥你的想象力，然后来投资你的未来，也顺便把我们的未来跟你一起，让我们的未来，我们这个城市的未来跟着你们这些创业者一起走，我觉得会让人家觉得很振奋的事情。这是我一直想要去未来去继续去做到的这件事情。是，这除了要有很多想象之外，而且重要的是更要落实，叫落实的部分真的要花很大的心思在这上面。对，哇，不管是无人车，或者是高速网络，或者是
VR 的观光场景？这些其实未来我会认为是说，这些东西未来的成本只会越来越低，因为技术进步太快了。可是在成本越来越低的时候，我们有哪些人可以去帮我们比别人早一点去省这个成本？那需要一些未来的去投资未来的人，去为愿意说在未来他们先去觉得，这块我可以去做，我先去试试看，让所有的传统产业都可以，现在基本上所有的传统产业都可以加一些新的元素在里面。我甚至听说好像屏东在养尾鱼还是在做什么黑尾鱼的，可是他们现在已经不是单单纯纯是只是去养黑尾鱼，而是在网络上卖，还是用透过这个新式的东西去测零售业。哦，对，零售业。可是我指的是说，就连养殖业都在转型，他们是用这个大数据，就是每一天的这个数据去查说，哦，这个鲑鱼要怎么去养，要什么时候给它吃东西，要这水温要多高，它要游多久，然后它能保持。电脑养鲑鱼的概念。Bingo。我记得好像之前像什么让台湾被世界看见，好像是东森还是哪一个节目就有讲到，有一个在屏东就这样成功的。像这样就是很明显的零售业的转型。零售业不是不愿意转型，只是他们看不到这个利基。可是当我们现在我在 Seven Eleven 看到连真的芋泥蛋糕，我在 Seven Eleven 看到连真的芋泥蛋糕直接放在 Seven Eleven 的架上面，我就知道说，我们金融产业已经开始慢慢踏出第一步了。那这个产值绝对，这个产值严格讲起来应该是好的，这对所有人都好的，是怎么样去突破这个固有的思维，怎么样去做一些新的东西，不只是技术新，而观念也要新，这是未来金融最主要的走向。而也只有用这个方式，我们金融现在遇到的很多城市的问题、社会的问题才能好好的解决。所以可以看到，从基隆的未来，从产业面来看，就是要把好的人才留在基隆，这是最基本的。对，这好的人才留在基隆，政府也是要很花心思，你要打造一个好的环境，才有办法把它给留住。所谓好的人才，其实与其说是说高学历啦，什么之类，倒不如说他是不是有那个想法去突破，去。有远见跟热忱去做一些他喜欢做的事，而刚好这个事情是对未来有帮助的。12月12号，我帮我朋友打个小广告。12月12号，在我们基隆市议会有办一个 TED， 就是在国际知名的这个一个论坛 TED， 就是 Talk Technology Entertainment and Dialogue， 就是科技、娱乐跟对话。那这一个都是我们基隆的子弟，他们这一群人在像国际 TED 总会申请之后，然后叫做 TED 海洋广场。前年的12月第一场是办在文化中心，请了很多很著名的、很不错的讲者来，我在那边听了3场。那后来去年要办的时候，然后刚好他们每个人在那个整个团队在忙，今年初本来要办，那我就跟他们讲说，文化中心在整修。那未来要整修，与其你们在文化中心办，倒不如说欢迎来市议会，因为我觉得这个去看不同的面向的，看未来不同面向的这个论坛，是我们基隆人不止老少，什么阶级什么工作都很需要，我们需要看一点多一点不一样的事情，多一点不一样的想法，不是单单纯纯每天就是固定这些东西。世界很大，有很多不同的东西，世界也进步得很快，世界很多不同的事情，有不同的面向，我们需要大家去看一看。那这个 TED 从12月12号从下午1:30到然后6点的样子，那我欢迎大家去网络上查一下这个 TED Maritime Plaza， 然后来看一下他们有些什么讲者你们会感兴趣过来听一听。不好意思，在基隆市议会吗？在基隆市议会。我刚听的海，这不是我主办的，这是他们这个团队主办，只是他们刚好我认识，我觉得应该要帮忙，可以，因为这全部都是基隆不到30岁年轻人自己去主办的，那像我觉得这个才是基隆的 treasure， 这才是基隆最主要的宝藏，这才是基隆在人才或在产业或在未来整个都市发展整个城市未来真正的 baby， 真的是宝藏，那这些人让他们去发光发热。是我这一辈，或是我身为公职人最应该做的。
如果我都不愿意去帮忙的话，那基隆市的未来只会因为我们这些公职人员的墨守成规而不去做任何事情，那这样就糟了。我一直认为，我如果在这个位置上，我能够帮基隆的未来多做一点事情，那我觉得我这工作就值得。可是我不能等到未来再去做未来的事情，我现在就要开始去规划未来，就要去 touch。所以我会建议说，不管是12月12号的这个 TED 的这个年会在基隆也好，还是后来我们刚刚在聊的那个公益篮球电影比赛也好，都是为了说基隆需要一些新的东西，基隆需要跟其他的地方接轨，基隆需要变得不一样，所以我们来试试看。要看到不一样的地方，真的是要接触面面啊，每一个地方都要好好的接触一下，才有办法有更新更多的创意元素源源不绝。对。这是真的。好，那刚才我们有讲到金融产业，其实长久以来都是海洋，就是跟海洋相关的产业，然后连到最近的邮轮。那接下来这个基隆捷运如果开通的话，那就是把台北的一些资源都引到基隆来，对此有什么看法？我真的很希望说，我礼拜三跟林佑昌林市长在做总咨询的时候，林佑昌市长最后面说：“你先不要急，你先不要急，先不要急。”因为说真的，林佑昌自己也讲了，这是事实上，他也说真的，虽然是不同党派，必须给他肯定。这是基隆离拥有捷运最近的一刻，20-30年来，从我记得最刚开始捷运到基隆这口号是李进勇理事长喊的，因为林水木林市长没有喊，是李进勇理事长喊的。喊了之后呢，那从很多面向我们都一直没有办法，当然是每个市长有每个市长的想法，但是每个中央政府也有中央政府的想法，但是难得说现在中央政府对于跟基隆市愿意听基隆市政府的说法的计划，愿意把捷运从台北到新北到基隆，让真的北北基大台北生活圈能够串成一块，这件事情我个人是绝对赞成的。但是我更希望的一件事是说，目前的端点基隆捷运的端点是指到八堵，我希望从八堵如果能够的话，从八堵到基隆这块能够做所谓实质上的城市缝合，也就是说从趁这个从八堵到基隆这块，到如果说这个捷运真的进来的，我希望是捷运而不是轻轨。如果捷运真的能够进来，而我们不用负担经费，甚至不用负担太多经费的状况之下，不会对未来的财政造成负担的状况之下，我希望甚至把这个城市缝合一次搞定。也就是说，我们的平交道两个平交道跟四大路桥把它解决掉。如果我们站在31号桥上面往左右两边看，我们会发觉基隆市中心有块很大的土地叫做铁轨，而也是因为铁轨把我们的市中心一切为二，因为有铁轨，所以我们狮球岭那边的土地跟我们市中心完全切成两块的。如果说没有了铁轨，那我们中间这块地就全部空出来。我常常跟人家讲说，我们基隆市不是没有人才，不是没有人才，不是没有机会，不是没有资源，不是没有环境。我们基隆市最可惜的地方，我们真的没有地。我们基隆市市中心没有地。如果说我们基隆市市中心有一块地，可以有一块地，有一块空白的地，我们可以拿来做一个东西叫都市机能转移，也就是本来的市政府还是本来的康巴丁、本来的文化中心、本来的哪里哪里，可以做个转移的话，我们基隆市会变得完全不一样。而我认为这个契机就是现在，也就是说现在我们这个八堵到基隆端能不能趁机。基隆火车站是不会废的，其实我们都知道，只是不知道基隆火车站未来进来的车，或者是捷运、轻轨还是本来的火车。可是不管是哪一个，我真的都认为说，如果趁这个时候地下化，把这四大路桥的问题，把这两个平交道问题一次解决，那对基隆来讲，虽然可能花的钱是多了些，我必须承认，但是对基隆是。对基隆的未来是高达千亿甚至上兆的产值，因为有太多东西我们可以做。我是很希望说，我们大家都可以看到这一点。所谓的都市规划，是你利用过去的资产，满足你现在的需求，然后来破坏
未来的愿景，但同时之间你也要想办法去融合不同的族群，创造不同、创造独特的文化跟价值，然后来达到社会阶级的流动。也就是说，有透过都市计划的盘整之后，现在我们需要什么东西，我们可以做到。未来我们希望我们城市怎么样变得更好，怎么样对于美好的想象，我们可以往这个方向去，然后让本来来这个城市的人，不要分说是闽南人、广东人、河西人、客家人，全部都是基隆人。然后我们对基隆本身有共同的记忆，有共同的想法，有共同的价值观，有共同的文化，然后我们可以帮着基隆，帮着这块土地一起去做些事情。然后因为我们做了这些事情之后，我们慢慢的，不是就是我们让比较善家的人，经济环境比较差的人有机会让他可以翻身，让经济环境本来比较好的人有机会可以变得更好，让我们的产值变得越来越多，这是我希望看到的都市规划。而现在捷运也好，还是说我们现在做任何一件事情也好，都是为了未来在铺路。那如果我们现在不认真去想每一件事该怎么做，用未来的方式，用未来的计划，用未来的科技去想怎么样去做事的话，我们现在问题永远不会解决。爱因斯坦说过一句话 ：“You can't solve the problem by the way you create it。”也就是你不能用制造方式 的方法，你不能用制造方式的思维跟方法来解决问题。我觉得这是我们现在不只是可能台湾也好，基隆也好，都是同样有时候遇到一些旧有思维，然后不愿意放，因为他们看不到说我这样做会对自己有什么好处。但是有些时候，你就需要那种人家叫做英文叫做 a leap of faith， 一个怀着信仰去跳崖那种感觉。我觉得这是我们每个人都要去想说未来该怎么办。你不可能把永远把未来都规划得很好，可是你能做就是尽量准备好，把失败系数尽量减低，然后希望好事会发生。这是我的想法。是，所以要减低失败的系数。所以当市长叫你慢一点的时候，其实你是希望他快一点的吗？ Yeah, 我不是因为我想要快一点，因为我觉得我没有想到说，在我第一任的任内，我就有机会去参与到说我一直很想做的事情。就是说我小轩听过嘛，我希望说我未来的儿子女儿，有儿子有女儿的话，希望留在基隆上班，因为基隆本身是个很迷人的城市，是个国际性的都市，然后是个很有发展的地方，然后本身的市场也好，还是本身的产能也好，是很够的，所以我们基隆小朋友不需要跟两天前一样塞在高速公路上三个小时，因为全部人都塞在台北嘛，全部人都塞在台北，然后我自己也塞在里面。那个高速公路如果看1968叫紫爆，我自己也塞在高速公路上面。但是其实能够的话，我们其实可以不用啊，因为我们基隆的人才如果不够优秀，就不会去台北上班，因为台北也会选人的、啊。但是就是因为说基隆没有工作机会，没有好的工作机会，所以他们只好在台北上班。那我希望说我在身为这个公职人物的时候，我有机会扭转这一个。而捷运到基隆是个很关键的一刻。城市的缝合，把基隆这个空白的土地，把市区这个空白的土地把它变出来，这个我以为说可能到我第二届、第三届，甚至换了工作之后，才有可能有机会做到的事情。可是如果第一届就有机会做到这个事情的时候，那我就很积极说，为什么不去做，是因为这样所以会觉得心急，而不是我不知道说事缓则圆这个事情，慢慢去做，一步一步来，事情会有更好的结果，并不是我不知道，而是我觉得现在就可以做得到的话，那我要赶快推啊，或许是这样的心情吧。是，所以可以看到对基隆的产业有无限的想象。那最后剩下十分钟不到，是哦、对，我们来说一下对基隆未来的想象。基隆的未来在哪里？我刚刚讲过林佑昌市长讲的嘛，对不对？他希望说基隆为基隆在2030年海洋元素跟人文历史，然后人家在基隆的时候都能够享受到海洋的这个海洋相关的产业。不管是海洋教育还是海洋娱乐，
还有人文，就是有关海港的海港城啊，然后大基隆历史场景啊，基隆特殊的文化，因为基隆很多不同的东西。那我觉得这个东西，我觉得留下来是很好的。我会愿意再多加一点事情。我们刚刚讲过说，如果我们有足够的人才，我们就有足够的人才去做很多事情。科技，对科技。那我们现在最需要做，我觉得不只是林佑昌市长他自己的现在正在做的事情，像我们现在知道说国门广场、跟海洋广场、跟东岸广场、跟市民广场，还有跟这个文化中心，还有港务局大楼这边从东岸到西岸，这最精华这段，他们可能要做一个连结。嗯。那连结的话，这个平台这概念我很欣赏。所谓的平台就是说能够上人在上面走，人潮在上面走，然后车子在下面跑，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不会有过平交道，有过这个斑马线，这个余裕就比较少一点，那我们对整个车流的控制会比较好一点。而因为没有人在上面乱冲乱撞的时候，我们就比较有可能把无人车的这个技术把它尽量把它放在这个下面的这个通道上面。如果说你有没有问我说这个，刚我跟我幕僚聊这个事情的时候，他们说副座，你这个太未来化了，这可能对你未来的，这可能会变成所谓未来的政治承诺。我说其实不见得是政治承诺，而是如果我在上海跟拉斯维加斯都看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是不是有可能在基隆也来更大幅度的去做推广呢？假设我们基隆市市中心的几个大楼，或者说市中心区最精华的地方，都可以上面让人可以自由的走动，甚至透过像其他像说你说 U bike 啦，还是说 Segway， 就是那个贾博士以前很喜欢那个走的时候一个轮子，在让自己走来走去这样子，或者透过像手扶梯，然后下面在平台的下面都是车子在走。甚至可能没有未来，可能就是这个大货柜车可能会是问题。不过我们现在东岸、西岸都已经有连外道路的时候，货柜车不进市中心已经慢慢就是变常态的时候，这或许就可以未来可以去做。但是要做到这个平台化，让人流进来，好好去欣赏、去欣赏、去 enjoy、去喜欢我们这个海景城、海港城的这个概念的话，可能就要我们要有新的人才去解决说，我们要有新的技术。我们要新的人才去使用这个技术，我们要新的人才去开发这个技术，我们要新的人才去使用这个科技，去做出更多不同方面的应用，才有可能让这个科技城，然后让这个平台变成一个乐活之地，变成让基隆市变成一个 A 级城市，而所有人都可以在那边可以做快乐生活，再加上本来的海洋跟文化。那我觉得基隆整体来讲会变成一个非常 dynamic、非常多元化、非常让人觉得很有动力的一个城市，让人家觉得我想来基隆看一看。虽然基隆下着雨，但是我想来基隆看看，真基隆好像有什么地方蛮好玩的。那是不是这方面我们是不是可以多做一点，而不是只有单单纯纯说人家观光客来，而是人家如果要来工作，如果人家来创业，想要跟全世界的人去接轨。基隆会是很好的地方，那时候游轮客就不是我们依赖的地方，而是游轮客会主动想来跟我们这些人大家一起了解，说哦，这边有过去的文化，不过他们现在很先进啊，那这个地方很值得我来看一看，而且这个地方小，小反而是优势。那时候我们要是机构精彩，小反而是优势，因为人家很愿意会过来。人家可能愿意，如果我们自己够精彩，人家会很愿意过来多留久一点去 explore， 去探索这个精彩。我以前去那个巴哈马的首都叫拿骚，巴哈马是那个中南那个中美洲的一个小岛，一个岛国，他们首都叫拿骚。拿骚里面呢，基本上来讲，它就是一个小小的城市，旁边全部都是 jungle， 都是树。在那个湾旁边，就是只有停游轮，可是，在那个湾旁边呢，全部都是高档的精品店。哦，他们找到了商机。对，他说就是游轮客下来，因为那边水很漂亮，然后那边天气很好，不过水很漂亮，然后那边离他们市中心就是港口，然后在那边他们就去买一些高档的东西，但是他们那边主要的生活，因为他们人少，他们主要生活其实不是只是靠那个，
因为他们还有其他的那个天然物质很多，只是他们有什么椰子啊、可可雅之类的。但是我们基隆的话，我们或许可以从另外一个方面想象，如果我们基隆变成一个海洋文化城之外，还有高科技的元素，跟能够人家愿意来这边创业，而我们讲的青年创业，我们讲的这个创意创业的话，带来的绝对不会是只有说死死板板的一天到晚穿着高科技，而且会有很多不同的东西，可能会有不同的文化。嘻哈文化啦，电音文化啦，不同的东西再去碰撞，而我们地方小，表示说我们这边容易做的给人家看得到。我们地方小，但是全世界的船很有可能来我们这边，所以如果我们做的够精彩，我们的产值不会比台北高啦，台北没办法，但是我们的产值绝对会比我们现在把自己觉得是一个又老又破的一个港口来得好得多。是。所以对基隆真的有无限的想象哎，刚才说的不断的碰撞文化的刺激，我觉得那也是非常精彩的地方。很多港口都很有机会变得不一样，但我们可以从我们自己的家乡开始。不要说不可能嘛 ，Nothing is impossible。对，如果说什么事你都看到该这个事会成功，该做才去做，那我也只能恭喜你说大家都在抢。可是就是因为这个事你去做做看，或许有机会变得不一样。那我觉得这个未来性是我们这个世代要去赌一把的。而且我最近这一两年跟我的学生，跟我整个团队，我的全都是我学生，大家可能听说这个我的团队做出来一堆奇奇怪怪的事情。有时候我跟我老婆跟我们办公室主任，我们三个就在那边，这个行吗？然后做出来之后就哇，人家大做出来，这真的做出来。刚刚的影片是我学生拍的，刚刚那个影片全部都我学生拍的，不是外面的专业人士拍的。我就拍出来之后，我就旁边在看，哇，人家那个大陆不是说你们城里人真会玩，哇，你们年轻人真会玩，我想都没想到可以做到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相信未来，投资未来，相信年轻人，让年轻人给他们方向、热情。去发挥他们的创意，我觉得这很重要，给他们信心。我觉得这是对于不只是说对于我个人，不只是对我们这个产业，而是对于整个基隆的未来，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一块。你不能用过去的思维来解决现在的问题，因为过去的思维就是造成现在问题的元凶。那有没有办法用未来的思维来试试看呢？鼓励优秀人才留在这里，我们要给年轻人最大，我们要送到这个环境，对，最大的鼓励就是创造很好的环境，让他们愿意留在基隆。圣经讲应许之地嘛，Promise Land， 我觉得这个很重要，真的可以融入很多不一样的文化元素在里面。是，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副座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带我们来看基隆未来的美好想象。当然，基隆一定会越来越好的，我们相信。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谢谢，拜。我也需要喘口气啊，我快撑不下去1966。我是个案管理师，是来协助您规划需要的服务项目。你一个人照顾妈妈真的很需要帮助，你偶尔会需要出差，建议您可以使用喘息服务，让张妈妈到日照中心去，每次只需要负担200元就可以了。200元，这样我就不用担心我不在的时候妈妈没有人照顾，这很棒哎，谢谢。小心要小心！一年前，啊，妈，妈怎么了？哎，妈，哥，你赶快叫救护车！救护车！在1966的协助，从赋能照护服务的协助，以及我的高血压、高血糖，都在营养师的照顾下，都一一得到了帮助。现在，我要跟我的孩子去庆祝喽！这样就好了。对啊，哇，哎，都给你帅就好了。其实啊，现在生活里越来越多使用行动支付平台，那会不会以后我们出门就不用带钱包了？当然啊，现在电子金融及行动支付虽然方便，但还是有它的风险存在的。是哦，
像是造假的网址及 APP， 还有网络病毒啊、密码外泄啊，这些啊都有可能造成安全上的疑虑。所以使用行动支付就像交朋友一样，要交心，不能只看表面。爸爸出院后该如何照顾他呢？别担心，回家后的长期照顾我们来帮您安排。长照出院准备服务，评估您家人出院后的照顾需求。出院三天前完成评估，连接长照服务，像是居家服务、居家护理、居家复健、简易生活辅具租借等等。符合资格者回家一周内就可以得到长照服务。长照出院准备服务，安心出院不担心。